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陌生炮。前段时间呢，天气特别的冷啊，我的那个睡袋呢，之前是花了100多块钱买过来的，我感觉一点呢也不保暖。今天呢又买了一床被子，这个被子呢军绿色的，我非常喜欢这样的颜色。本来这个老板说这个被子要65块钱的，后来呢来了好几个人买被子。他们一连买了好几床这样颜色的被子，然后还有别的，这个价格呢就变成了55块钱了，还好吧，55块钱买的这个被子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大概有个2、3斤吧，它是那种棉的，我感觉应该能够保暖，比我的那个睡袋可能要好一点。这个垃圾桶每一次总感觉它这个开上来特别的容易，所以呢，我在外面买了一个锁判，打算呢把这个垃圾桶给它锁起来，这样子的话就不担心东西被别人给偷了。我靠，根本就扭不进去啊！这个胶也太硬了。看我买的这一套，还有一个锁头、锁判，我感觉算是白买了。哎，太硬了。靠！小布丁呢，胆子可真肥呀！叫他回来他也不回来，一个人，一条狗老是在外面瞎跑乱跑。哎，我都跟他说都说不听了，叫好几次了都不回来。小不丁，回来！小不丁，小不丁，回来！快点！不知道他到底想干什么。他看到我了。但是那边有楼梯，小不丁，回来！你看，他现在漫无目的的走，回来！你们猜他到底在想什么？啊，看到我也不回来，回来！布丁，我看他到底有没有上来啊？小布丁，回来，快点，回来，上来，快点，上来。哎呀，跟他说不清了，说他也不听，懒得管他了。我发现小布丁啊，是越来越不听话了，叫他也不回来，我也懒得管了，让他在外面多流浪一会儿吧。我先吃饭。自从昨天吃了那个药以后，我感觉咳嗽也好多了，很快就能痊愈了。今天找到了一家店，那个什么盖浇饭啥的，才20块钱一份，算便宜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这个是什么，我这个是回锅肉炒青菜盖浇饭，然后呢加了一个荷包蛋，一共是23块钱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挺划算的吧？
美味，一人我饮酒醉，这把佳人成双对。两眼只独相随，只求他日能双归。忘词了。我现在这个地方呢，距离拉萨好像我查了还有差不多900公里吧。我打算在我靠，哎，不，没事，一点小咳嗽而已。我想半个月之内应该能够到达拉萨了吧？我靠！哎呀，我得赶紧上去喝水了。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